伫个附近内底啊，啊，有一个金枝铜柱哦，这個、金枝铜柱，这個、金枝铜柱生出来呢，手啊不是有两颗银，就把这两颗银个去掉，继续个生两颗银出来，啊，今仔日个去两颗银去，明仔个生两颗银，啊。阿妈在过去两块，后日过生两块银，我直直生出来哦，啊！伢人就去问我问佛祖，讲我这金钱当初太阳是不是个手来，不是生钱出来？伊讲啊，这个金钱当初啊，因地时阵有一世人呢，啊，等着一个皮子佛，啊，伊去一块银去供养这皮子佛，啊。供养了后呢，因生呢因缘都成就，所以即个生出来了后呢，伊个手啊不止生两颗银出来，那去掉就个生，去掉就个生，哈、啊。所以即呢，咱供养出家人一颗银，啊，你得来福报啊，啊就无量无边哦，啊，就说一颗银，嘛又讲不但你一生影响来生哦。啊！哎，大家咧无拍乒乓啊！啊！安尼听个趣味，较袂拄久啦。唔输，唔就安尼拍乒乓啊！哦，因为这真精彩，大家爱知啊。